嗨，大家好，我是 Phoenix， 欢迎来原神的游戏视频。上期呢是把马拉尼的传说任务给做了一下，现在呢是还有一个嘟嘟可的活动任务，这边应该是都解锁完了。总之呢，这期是想把这个任务做一做，好像是回蒙德。回之前呢，我是发现好像这边这个流泉之众的声望是可以交了，这是怎么一个算法？速亡者、速寻者，这个应该是神秘岛的三个任务，然后这个呢？给本书，给个菜谱跟一些东西，这个感觉比较重要。这是什么东西？它只写的是贵重物品。这个呢，就等于是你在流泉之众是这边，这边我猜是一个纳塔的综合声望，说有六个部族，现在是这个样子，达到上限。就等于是你做像这样做了一半还不行，等于是上线一个上线两个，它是这么来涨，好吧。等于这是纳塔的风之翼，然后还给了个礼盒，是什么东西？食谱、摆设。等于是两级就可以折扣了是吧？好吧。我只是比较好奇，因为这次纳塔的声望系统跟之前是不太一样了。哦，还进行了新的，这个有意思啊。桃花奖励是什么？流泉之众，那就等于是我要把这个东西还给做了。这还是每周三次吗？如果是六个部族的话，一周是那么多次？好像这个多，这好像都要捐，好吧，等于是每周还要去采特产，有意思。可以，那去看一看这个东西。一个新的内容，先我觉得至少体验一下。在哪儿？这是什么？这个有意思啊。風の行く先を揉み違う散らまくはっ千人のご高齢だ部外者禁止然后呢等于是实际的内容应该是跟之前的声望差不多哦，这个还不是，我明白了，就等于它不是按照难度了，等于是三个目标，你去了那个地方之后呢，去自己去选难度。那我可以这样，可以这样，就等于是这个确实是有提升，相当于是你可以全都接了，接完之后呢，再一口气做。那边交物资也是，现在是可以直接一下就都做完。我可以这个状态做吗？可以。怎么这么多？天哪！我怎么出来？我下来，谢谢。
風を知れ雲が借りなくては風よいや八方の風羽ばたかんかかれその関係者はっちんせはっちょお触り禁止站这么低应该是有些特殊的 buff 效果什么的我是没有看可能但感觉影响也不是很大看一看就是把小怪都打了啊你可以那什么吗啊免疫好吧風の行く先をもみちが散らまった風よ千人のご高齢が这个怪是什么情况部外者禁止就是好像就是野生的怪不小心被卷到战斗里了我触り禁止我直接把你吃了哦就等于是你吃了的话是没有素材的。晚上就是我可以这样这个应该是没有用这个好像是你只是交任务你想去看具体的哦，可以在这儿看这是现在可以做的世界任务吗还是说我要等声望更高之后才能解锁神秘岛的东西是那三个这两个就不太清楚了但它图标不一样我猜可能这个是世界任务 OK 就等于是每周的话我要现在去做这些东西还是挺有意思的而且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剩下两个部族我就去这儿看一看就是这些任务是可以做但是我也是要像之前那个刘全的部族一样等于是要给他舔完才能解锁后续的东西是吧这边到一级我估计是通过这些东西来解锁等于是现在虽然说没有要求但是这个声望我觉得可能还是那种你开的越早应该是越好的东西我估计可能就之后吧之后去着重的看一下让他去把这个嘟嘟可的活动先做了風よ散れ
炸弹怪人是什么时候遇见的？什么叫信号官方？不对，信号官。这是须弥时候的事儿，投放炸弹。之前好像有一个，总之就是往外打炮弹的那个，是那个任务。这是什么东西？哦，第二步，好吧。快跑鞋，这个东西怎么看着像变成炸弹人了？之前是在外边丢炸弹。这就是炸弹人儿，无法在上面放置炸弹，发光后会召唤士兵。是什么？就是速度，可以多放一个炸弹。然后这个是你被炸到不会马上死掉，就是有命的，有血。看一看。我的为什么要用鼠标放？还是定时引爆？不是，还是控制引爆？我需要更大的范围。这有点跟我想的不太一样啊。我的命在哪？这个我的摄像机为什么不能？有点不习惯。
而且移动好像也特别的方格化，好像是不能在斜着的格子上，好像还不太好走似的。满的时候不会生效，好像我的血还挺多，而且最主要的是它的爆炸是控制的啊。这个就感觉有点，好像是会挤你还是什么？是什么东西？我知道是什么毛病了，我知道是什么毛病了。他会，你像这边我在按上，结果他在往左走。知道明毛病了。这个真的是就操控起来是非常难受的。等于是可以像它，并不是把你的移动是定死在格子里，是可以斜着走，也不是斜着走，总之是站在两格子之间是可以。但是说你卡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如果你摁上这个角色，它会朝左移动，然后可能移动到这个地儿之后再去往上走。总之这个操作是我特别一开始，总之就是在抱怨说这是操作为什么这么奇怪的一个原因。发起冲刺。这有什么困难的吗？过来反倒是更好打了。隐藏在水藻中还有敌人。而且你的画面能不能跟着走？感觉这个有点奇怪。我来。这个鱼感觉好蠢，另外这个增益可以被炸掉。不能被炸掉。增益是不能被炸掉的，好的。又多新的东西了。就是有两条命的东西。
这个宇宙好蠢。啊？这，像刚才那个放的就是我被卡了。有点不习惯。这是新的东西吗？自断炸弹是什么？穿透的。除了增加长度的升级，有没有能增加宽度的那种升级？火、哦。这什么呀？哦，穿墙那个吗？好像现在速度很慢。终于有速度了。这是什么？空心儿，这是穿透的。
这么多这关这个敌人。那个怪没有炸到，这还不算。就等于是容错性高了很多，你是可以被炸到的。炸弹人的游戏，我觉得顶多有一条额外的命就已经是很友好那种设定了。整个不过倒是很经典的一款游戏，就相当于是至少我还是比较喜欢玩的。但是说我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它的移动跟我接触的感觉不太一样。它主要就是你如果走的不正的话，我感觉上应该是，虽然我也很久没有玩了，但我的印象应该就是你会卡在一个地方，你走不动，并不会说是你蹭过去。像蹭过去刚才一开始就是有些地方，如果我想做的就是炸弹，我想埋的就是快点，可能是转一个弯，我直接是引爆的话，就会造成一个情况是，如果我这边没有走好，我可能被墙卡着，会把我卡到一个我不想去的地方。总之这就是我唯一的一个不太满足的东西吧。其他的操作但感觉上你可以控制它的引爆，应该是变得更容易了倒是。不过这个东西就感觉上你想怎么改就怎么改，很多的各种升级，然后敌人我觉得这个潜力还是蛮大的，毕竟是非常经典的一款游戏。不过呢也是很短小，估计就是这么多的内容了。想看一下之后官方的公告是说有一个地脉什么移用的东西，感觉也是很奇怪，不太清楚为什么会这边吗？下一个活动告诉我是这个，我也不太明白为什么这是版本的末期感觉会出，这次是没有在末期就出了这么一个东西。总之看看吧，之后的活动应该是没有什么了。 这边的整个这个版本应该是还剩下很多的时间，估计呢就是像我之前说的，这边流泉之众的部落的声望是已经弄完，接下来呢是还有两个部族，应该是回声之子跟这个玄牧人啊，这边都是带着引号的一个东西啊，一共有六个，等于是这个版本的话是可以解锁三个，估计呢是后边的计划是陆续把这些声望给解锁一下，为后面的东西是总之做一做准备。而且这边呢是还有大世界的这种任务是没有做，总之我先优先去解锁这边的这些声望吧，毕竟是你解锁的越早，它声望是可以是提早去做周长任务。总之看一看，这是后边的计划。这期呢就先落这了，也是相当喜欢，这样我们下期见。